近日，有网友晒出了几张在地铁上偶遇黄晓明的照片，因为他的生铺颜值很能打，而引发了网友们的纷纷热议。在照片中的黄晓明当天身穿了一件黑色的西装，以及戴着一个白色的口罩，站在地铁上紧握着一个扶手。不过从他的这一张照片上也是可以看到了他的皮肤保养得非常好，白皙紧致的，没有一丝丝皱纹，也没有任何松弛的痕迹。不得不说，如今已是43岁的他，在皮肤保养方面确实做得非常不错，看完了让人纷纷表示羡慕。然后据了解，他当天现身于地铁车厢内是为了参加某地铁公司举办的公益活动。他在当天的形象中始终都保持得非常好的状态，见到旁人的时候都会露出一个微笑，看上去就像是一个20岁出头的精神小伙。而当网友们在看到了他的这几张照片之后，都在留言区的下面称赞到了他，有的人说到了祝福你们，希望他们一家都能够美好幸福，而有的人则是纳闷地说到了，为什么老有人要黑黄晓明两口子的呢，自己挺喜欢他们两口子的。并且还有网友称赞到了他的这一次肯为公益出人出力，晓明哥这次还是很棒的，为他点赞。可见在不少的网友们心中，黄晓明还是非常受欢迎的。而在最近经常有传闻说到的关于他和自己的老婆 baby 已经离婚，一位香港的记者则是爆料出了一些真实的情况。这位香港的记者曾在5月19日的时候通过电话的方式问到过黄晓明，在通话当中的他说到了自己和 baby 没有离婚，也没有跟其他的女明星有绯闻。他还说到了两人因为工作的原因经常需要各自奔赴外地，而时常被外界揣测了离婚，不过这些都是假消息而已，建议大家都不要相信。然后他还在通话中借机表白了自己的妻子，他称到了感谢妻子的支持，不计较自己跟前女友的同台，让他顺利接下了乘风破浪姐姐的这个节目。而且他还在通话中说到了自己的妻子 baby 曾说过无论如何他都会不离不弃的。并且在前一段时间他们还被拍摄到了一家三口现身于一家商场当中，在照片中的 baby 还亲自抱着他们的孩子，而在旁边的黄晓明则是用手抚摸着孩子的头，他们两夫妻之间的互动确实看上去没有任何的异样。那么你对于他们的这一对夫妻有什么个人的看法和评价呢？